怎么又是你啊？你上次跟我推荐洗衣机很不错，所以我预售物要交屋，想要再请你帮我推荐一台冰箱。冰箱哦？我感觉你是一个很注重生活品质跟质感的人。对啊，我很喜欢看韩剧，韩剧那种对开或多门大冰箱，我好喜欢哦。那你有冰箱空间上摆放的限制吗？还是你有希望容量多大？你家坪数多大？我家坪数18，但没有特别把冰箱的空间隔出来，希望是有质感，不要太老派，体积不要太突兀就好。那有一台我觉得会蛮适合你的，你可以参考看看。这一台呢是我们全新的4门旗舰冰箱 RM90F。哇，很漂亮哎。漂亮吧？可是它门怎么自动打开了？是因为感应到我们吗？这个自动开门呢是这台冰箱的新功能。那我们这个门的下缘都会有一个感应区，我们只要这样轻轻触碰，它就会自动弹开。像我们有的时候可能手油在下厨，手油不方便去拉门把，或者是买太多东西要冰进去不方便拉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使用这个功能，非常方便。那再来是像你刚刚有提到，希望容量大一点嘛？这一台冰箱是631公升，如果以人均使用大概100到120，其实大概3、4个人其实都很够用。那这一次是走的薄载边框的设计啦，所以你看它的摆放空间其实非常的宽广，很好拿放。再加上我们这次有全新的散热，在冰箱摆放旁边需要预留的空间其实不用太多，它的开门角度不会太开，不太容易会去敲到旁边的柜子。而且我们这样子的开门角度啊，里面的抽屉也可以直接打到全开，很好拿取东西。这台有没有制冰的功能啊？房子买都买了，当然要每天在家小酌，享受一下房贷啊。制冰功能是吧？有的。我们家的制冰功能，我自己很喜欢的一点就是，你看，我们的制冰功能呢是不需要接 RO 管线的，只需要把这个水箱注满水放回去就可以自动制冰。那其实这样的好处有2个，第一个是我们不需要换滤芯，第二个好处是以前接 RO 水线可能会接在冰箱的后方，所以可能会有一些清洁卫生上的疑虑。那我们水箱必要的时候直接把这个盒子盖子直接打开就可以清洁，非常方便。那甚至啊，我们在下方的制冰盒储存冰块的空间也是非常大，而且非常好拿放。我们只要轻轻的把抽屉拉出来，这样就可以铲了，使用起来是非常方便的哦。那我想问一下啊，你平常会有煮饭开火的习惯吗？会吧？怎么了？是想要跟你分享一下，因为我们这一台有一个非常贴心的功能，你看这个。这个是我们新的智慧摄影机。那这个智慧摄影机呢，它可以帮我们去侦测我放入进去跟拿出来的食材，帮我们进行辨识。那当我们每一次放完或者是拿完之后，冰箱门关起来，9寸萤幕上面就会显示你刚刚拿出或者是冰进去的东西，它可以去帮我们做记录。我们在冰进去的同时，也可以去设定一下食材的到期日。那快到的时候，上面就会亮一个小橘灯，提醒你这个食材过几天就要到期了，要赶快把它吃掉。在4门旗舰冰箱，除了外形精美、空间充裕之外，当你买回去使用一阵子之后，就会发现它的贴心之处。像是刚刚提到的 SmartThings 搭配上这个智慧镜头，就可以帮助我们记录食材，记住食材的赏味期。平常凌乱的门上隔层啊，也会拍张照帮你记录。我们只要打开手机的 App， 就可以在采买的时候确认到食材剩下哪一些，再不怕多买，完全可以轻松打造质感生活哦。如果临时需要把一些比较新鲜的食材冰起来快速锁鲜，或者是预计等等要大量采买一次冰入，怕冰箱不够冷，我们都可以打开 SmartThings 的 App， 点选快速冷藏或是冷冻，让冰箱急速制冷。SmartThings 真的非常便利哦。